嗨，大家好，我是小林。今天我跟老爸来找吉松了。看这里长了很多灵芝，看到没？哇，这么多！1、2、3、4、5、6个，就这个最大了。先把它养着，还小，太小了。估计在那吧。就在路边。时间长了再来吧。这里还有呢。路的正中间。看到一片奇怪的叶子，下面飘。其他叶子是这样子的，它是这样子的。这是什么造型呀？树也带病了。瘤。真奇怪，这灵芝。下大雨了，吉松还没有找到。又堵在大树下面，我的天，太火了！再找一下，找不到专门回去了。上一期视频，有朋友跟我说，找野生菌还是挺好玩的，想体验一下。你看，其实一点也不好玩。天气好还好，天气要是不好，就是被雨淋。这雨随时都有可能来。我们来的时候还是太阳，一下子雨就来了，还下得那么大。其实每一个人想要的生活吧，自己拥有的，他会觉得不好，都是喜欢别人的生活。其实谁的生活不是一样的？谁都想过好的生活，但是当你拥有了好的生活的时候，你又觉得不好了。人就是这么矛盾。你看今天吧，一朵都没找到，还被雨淋成这样子。反正就无论是什么样的生活，努力把它过好，感到幸福就可以。看这么多蝴蝶，我的天！我的天，都成三毛了！这雨下的太大了，今年这个野生菌不出，松茸也不出。松茸的话，应该7月份还会出，但是牛肝菌那些的话，就应该是不会出了。
冷死了！天，走了这么多路。找到集中的没有几个人。应该过段时间。今天雨水来的太晚了，这野生菌出的比较晚，像绿杆菌那些之类的话，已经不会出，也可能不会出太多了，因为节令已经过去了，雨水才来，它就跟不上了。今天的话，一朵都没有找到，老虎了，还被雨淋成这样子。已经准备回去了，雨也停了。咱们这期的视频就给大家分享到这，咱们下期再见，拜拜。你了，他给他找集中，那其实把现在搬起来2万，但好你找到几多了？我咋不进？我已经下了吧？